Literally, my whole family shot me too. What's the address? No. Okay, listen. I'm dying. I'm shot right now. My family's dead. Who did it? Someone came in. There's someone here with a gun. I don't know if you believe me. You need to come now. How many people? I don't know, bro. Just fucking come, yo. Where are you shot? Dead. Come, man. Where are you shot? I'm shot, bro. I don't know where I'm. 在一个看似安宁的华盛顿州小镇，卡拉加家族生活在一片宁静中，他们经营着成功的餐厅，孩子们在学校里活泼开朗。然而，这个幸福的家庭背后隐藏着一场深不可测的悲剧。一夜之间，一系列神秘事件将他们推向了灾难的边缘，将一个普通的夜晚变成了永恒的悲伤。卡拉加家族是一个典型的美国中产家庭，生活在华盛顿州基萨普县西塔尼诺大道的一栋单层牧场风格住宅中。家族的核心成员包括43岁的约翰·卡拉加、37岁的克里斯特尔·卡拉加以及他们的2个16岁的继子乔纳森、希金斯和亨特·肖普。约翰和克里斯特尔于2009年结婚，组成了一个由7个孩子组成的混合家庭。其中乔纳森是克里斯特尔的儿子，亨特则是约翰与前伴侣卡利·肖普的儿子。尽管亨特的生父身份在一些记录中存在争议，但约翰始终将他视为亲生儿子。克里斯特尔是一个充满活力的女性，出生于1979年10月6日。她16岁时与前夫约翰·希金斯生下女儿阿什兰，随后又生下儿子乔纳森。即便早早成为母亲，她依然努力追求更好的生活，取得了 GED 高中同等学历证书，并成为一名牙科助理。26岁时，他展现出创业精神，开办了克里斯特尔的 Java 小屋，一家深受当地人喜爱的咖啡店。婚后，他与约翰共同经营胡安尼托的塔科店，为小镇带来了正宗的墨西哥美食。克里斯特尔以其热情和亲和力闻名，无论是作为母亲还是生意人，他都全身心投入，深受社区喜爱。约翰卡拉加出生于1973年4月29日，是一位充满魅力的社区人物。他有5个孩子：杰里米、雅各布、约瑟夫、布里安娜和亨特。他以对家庭的热爱和对社区的慷慨而闻名，经营塔科店是他多年的梦想。这个餐厅不仅生意兴隆，在谷歌等平台上也获得高评价。约翰的笑容和热情让每位顾客都感到宾至如归。他喜欢帮助他人，总是以积极的态度面对生活。16岁的亨特·肖普出生于2000年3月26日，是北基萨普高中的3年级学生。他热爱运动，从小玩踢球，后来在高中参加棒球和橄榄球。他性格活泼，喜欢逗人笑，朋友众多。他还在家族的塔科店打工，赚取零花钱，展现出勤奋的一面。同样16岁的乔纳森·希金斯出生于2000年7月9日，就读于布雷莫顿的克洛霍亚中学。他身材高大，却有着温柔的性格，被称为温柔的巨人。他热爱游泳，喜欢经典车，拥有一辆1963年的雪佛兰英帕拉和一辆1983年的别克君威。他也在塔科店打工，用攒下的钱购买这些心爱的车辆。表面上，这个家庭过着幸福而平凡的生活，他们经营着成功的生意，孩子们在学校表现良好，家庭聚会充满欢声笑语。然而，隐藏在这一表象下的是约翰·卡拉加不为人知的秘密生活，这最终将整个家庭推向了毁灭的边缘。2017年1月27日，星期五，基萨普县的夜晚一如往常平静。卡拉加家族在家中度过了一个普通的夜晚。克里斯特尔邀请了几位朋友到家里做客，大家一起看电视、吃零食、聊天，气氛轻松愉快。亨特和乔纳森也在家中，可能在玩手机或看电视。然而，这份宁静在当晚被打破。大约晚上9点，约翰接到一个电话，随后告诉家人他需要出门与人见面，并承诺很快回来。监控录像显示，他驾驶自己的棕色2005年福特 F150皮卡前往附近的坎普联合杂货店。在停车场，他与一辆身份不明的轿车并排停靠，似乎与车内的人交谈了一会儿。随后，他进入商店买了一包香烟。据店员回忆，约翰当时表现得很正常，礼貌且健谈，没有任何异常迹象。买完香烟后，
他离开停车场，监控显示他与露面后，另一辆银色四门轿车也离开了停车场，停在附近教堂的停车场，并关闭了车灯。大约晚上11点30分，基萨普县911急救中心接到了一通来自亨特·肖普的紧急求救电话。电话中，亨特声音颤抖，称我的全家都被枪杀了，我也被射中了，并恳求救援人员尽快赶到。他报出了地址，西塔尼诺大道13417号，但通话仅持续了38秒便突然中断。警方推测，可能是凶手干扰或破坏了电话，导致通话终止。当救援人员赶到卡拉加家时，迎接他们的是一片火海，整个房子被烈焰吞噬。消防员扑灭大火后，调查人员进入了现场，发现了令人震惊的场景。克里斯特尔、乔纳森和亨特三人的遗体被发现，均死于枪击。克里斯特尔头部中了一枪，乔纳森也是头部中枪，而亨特被射中3次，头部还有一个枕头，显示出凶手在最后时刻的冷酷无情。现场发现的9毫米弹壳散落在后院和车道上，表明使用了至少一种9毫米手枪。火灾并非意外。基萨普县消防局确认，凶手在房子两端的床上放置了浸泡过助燃剂的火种木柴，并通过砸碎窗户、投入石块来加速火势蔓延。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纵火，意在销毁证据并传递某种信息。然而，火灾未能完全掩盖罪行。在主卧室的保险箱中，警方发现了超过5万美元的现金，以及一个装有7000美元的存款袋。这些钱未被触及，表明抢劫并非凶手的动机。更令人不安的是，约翰·卡拉加和他的皮卡车在现场不见踪影。警方最初将他列为失踪人员，但由于他恰好在凶案发生前离开家，社区和媒体开始怀疑他可能与案件有关。报纸头条写道：房主失踪，这加剧了公众的不安。然而，2天后的1月29日，梅森县警员在距离基萨普县约1小时车程的一处偏远树林农场发现了约翰的烧毁皮卡，车内是他被枪杀的遗体。现场还有一副乳胶手套和一扇被撞毁的金属大门，暗示约翰或某人曾试图强行进入这片区域。案件的复杂性和残忍性震惊了基萨普县，警方迅速成立了一个专门任务小组，联合 FBI， 投入大量资源调查这起4重谋杀案。调查初期，警方面临诸多疑问：凶手的动机是什么？约翰为何在案发前离开又未进屋？是谁策划了这场精心设计的袭击？后院和车道发现的9毫米弹壳表明至少有一把9毫米手枪被使用，但警方怀疑可能有多名枪手。主卧室保险箱中的5万美元和存款袋中的7000美元未被触及，排除抢劫动机。火种木柴和助燃剂的使用，以及通过窗户投入的石块，显示凶手有意销毁证据。在梅森县一处树林农场发现的烧毁皮卡内有约翰的遗体，现场还有一副乳胶手套和被撞毁的金属大门。当晚的访客称，约翰离开后，他们看到车道上有车灯，以为是约翰返回，但随后听到3名男子在车库外激烈争吵。一位访客在检查时不小心发出声音，争吵随即停止。随着调查深入，警方发现了约翰·卡拉加的秘密生活。除了经营合法的餐饮生意和医用大麻种植，家中车库有33株合法大麻植物。约翰长期参与可卡因贩运，每月从加利福尼亚运回数公斤可卡因，在基萨普县分销。他的生意伙伴包括班迪托斯摩托车俱乐部的成员，这是一个被执法机构认定为犯罪组织的国际摩托帮派，以贩毒、暴力犯罪和敲诈勒索闻名。2017年2月，警方发现监控录像，显示约翰在案发当晚9点左右在坎普联合杂货店购买香烟，行为正常。他与一辆身份不明的轿车并排停车，似乎进行了短暂交谈。2017年6月，警方公布了一段1月15日在希尔福代尔 Target 商店的监控画面，显示一名男子进入商店，身后有一辆银色4门轿车经过。这名男子后来被确认为丹尼·凯利2世，他身穿班迪托斯摩托车俱乐部的服饰。2017年9月，丹尼·凯利被正式列为关注对象。他曾是约翰的密友，甚至在约翰的第一次婚礼上担任伴郎，孩子们小时候称他为丹尼叔叔。然而，约翰曾指责丹尼偷钱，导致两人关系破裂。
此外，丹尼因涉嫌猥亵其母亲而被捕，但相关指控后来被撤销。2018年1月，警方发布亨特、肖普的完整911录音，公开确认丹尼与班迪托斯摩托车俱乐部的关联，并呼吁该帮派成员提供信息。2020年1月，警方获得搜查令，检查班迪托斯成员罗伯特·沃森的手机，发现他与丹尼在案发前的短信记录，包括一条无关紧要的天气评论。警方利用手机记录，包括丹尼在 Target 购买的预付费一次性手机，追踪了约翰和嫌疑人在案发前后的位置。丹尼在案发前10天通过该手机与约翰频繁联系，但在凶案后立即停止通信，尽管该手机的有效期至2017年4月。约翰与班迪托斯成员的联系源于他的非法交易，他通过一名中间人向罗伯特·沃森、班迪托斯贝林汉分会副主席出售可卡因。当中间人退出后，约翰与罗伯特直接交易，导致关系紧张。警方发现，案发后，罗伯特于1月28日凌晨4点出现在另一名班迪托斯成员家中，裤子丢失，声称与一名流浪汉发生争执。他还在当天报警称其卡车被盗，丢失了一把格洛克手枪和弹夹，但警方到达时，他已清理了破碎的车窗玻璃。罗伯特的弟弟约翰尼·沃森的2006年梅赛德斯车在案发几天后被发现被剥去地毯、座椅和安全带，丢弃在普亚勒普河。该车未报失窃，但罗伯特和约翰尼支付$1500赎回车辆，行为可疑。罗伯特在2017年9月突然停止工作，随后被解雇，但同年其账户收到$33万不明来源存款。另有传言称，约翰家中藏有$20万现金，但未被警方找到。一位邻居在案发当晚听到枪声，看到约翰的皮卡车高速驶离，后面紧跟一辆银色轿车。邻居确认驾驶皮卡的是丹尼·凯利，因为丹尼的家人曾住在同一栋房子里，邻居认识他。经过5年坚持不懈的调查，基萨普县警局和 FBI 任务小组终于在2022年6月6日取得突破，逮捕了3名嫌疑人：43岁的丹尼·凯利二世、50岁的罗伯特·沃森和49岁的约翰尼·沃森。这次逮捕行动涉及约70名警察，跨越多个县，显示出案件的严重性和警方的决心。逮捕的证据包括丹尼的一次性手机显示他在案发前10天与约翰频繁联系，但在凶案后立即停止通信。现场石块上的 DNA 与约翰尼·沃森高度匹配。邻居确认丹尼驾驶约翰的皮卡车离开现场，后面跟着一辆银色轿车。Target 和坎普联合杂货店的录像显示丹尼购买一次性手机，以及约翰与不明车辆的互动。罗伯特账户中的$33万不明来源存款，以及约翰家中可能存在的$20万现金未被找到，暗示可能的抢劫动机。3名嫌疑人均与班迪托斯摩托车俱乐部有关，罗伯特是高阶成员，丹尼是准成员，约翰尼是罗伯特的弟弟。罗伯特案发后4小时的奇怪举动，无裤子，谎称与流浪汉打斗，报案车辆被盗但清理证据，以及约翰尼的车辆被剥离后丢弃。警方认为这是一次精心策划的袭击，动机复杂，可能涉及毒品、钱财和个人恩怨。约翰与罗伯特和丹尼的矛盾源于毒品交易中的信任破裂，尤其是丹尼被指控偷钱，以及罗伯特尾随约翰至加州引发的争执。FBI 使用的新技术在锁定嫌疑人位置和通信模式方面发挥了关键作用。2022年6月7日，3名嫌疑人在基萨普县法院出庭，分别面临16项重罪指控，包括1级蓄意谋杀、1级纵火和1级入室盗窃。每人保释金高达$2000万，法官下令不得保释，并禁止他们持有枪支、酒精或非处方药物，且不得相互联系。经过长达5个月的审判，2024年4月，法院裁定丹尼·凯利、罗伯特·沃森和约翰尼·沃森在30项罪名上罪名成立，包括1级谋杀和纵火等。2024年5月7日，法院宣判3人终身监禁，不得假释。这是对卡拉加家族悲剧的最终裁决，也为社区和受害者家属带来了迟来的正义。庭审期间，受害者家属情绪激动。亨特的母亲卡莉·肖普将儿子的骨灰坛和照片带到法庭，表达对正义的渴望。
8位亲属在庭上发言，分享对逝去亲人的回忆，并要求对凶手施以最严厉的惩罚。他们感谢陪审团的努力，也表达了失去亲人的深切痛苦。卡利曾多年来公开呼吁正义，他的坚持最终促成了案件的突破。卡拉加家族谋杀案是一起令人心碎的悲剧，揭示了表面幸福生活下的黑暗面。约翰·卡拉加的双重生活，既是受人尊敬的餐厅老板，又是毒品贩子，将他和家人置于危险之中。他的选择不仅毁了自己的生活，也让无辜的克里斯特尔、乔纳森和亨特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这起案件提醒我们，犯罪活动的后果往往波及无辜之人，尤其是年仅16岁的孩子们，他们的未来被残忍剥夺。值得深思的是，约翰是否是唯一目标，还是整个家庭被杀是为了传递某种信息？20万美元现金的传言是否属实？如果属实，是否被凶手盗走？这些未解之谜可能在未来的审判中进一步揭示。无论如何，这起案件的动机似乎围绕着毒品、金钱和个人恩怨，显示出复杂的人际。对于社区而言，这起案件留下了深刻的创伤。卡拉加家族的餐厅和咖啡店曾是小镇的温暖象征，如今却成为悲剧的代名词。亨特的母亲卡莉在庭审中的发言令人动容，她直视凶手，称他们为怪物，表达了失去亲人的无法弥补的痛苦。2018年，约翰的另一个儿子约瑟夫在车祸中丧生，进一步加深了家族的悲伤。这起案件也引发了更广泛的反思，表面正常的家庭可能隐藏着怎样的秘密？一个人看似合法的生活方式，如何因错误的决定而导致灾难性后果？卡拉加家族的悲剧提醒我们，犯罪世界的诱惑可能带来毁灭性的代价，而无辜的家人往往成为最大的受害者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节目。你认为警方抓住了正确的嫌疑人吗？你认为真正的动机是什么？警方是否还有更多未公开的证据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如果您喜欢本期内容，请点赞、订阅并打开通知铃。下期再见，祝大家平安健康。